现在这个呼伦贝尔的生态环境真的不是盖。我们在路边走，突然就看到三只野猪，在那个地方看到三只野猪，大概离我们有二三十米的距离，我不能再靠太近了啊，不能再靠太近了，靠太近有危险。太惊讶了，就是那种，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你看，他是从那个河洗完澡，然后往那个山上走，要去那边山上走。真的，草好了，各方面都好了，除了人感觉好，猪都感觉好。哇，真的假的？野猪哎！哎，不能走太近，别了，万一跑不掉呢？野猪。这个视频里镜头看起来好像很远啊。他们距离我可能也就二三十米。现在生态好到什么程度呢？随处可见的就是野猪啊，而且吃的还挺胖啊。看到了吗？野猪。哇，你看那毛多长。脆痒痒的，刚从河里出来。这简直是母猪，踹崽子了。你说他们怀孕了？对呀、啊，你看，哎，对，你看它那个肚，能看出来它是。三只母猪在一起，而且它们都大着肚子，都怀孕了，肚子特别大。看，肚子都滴溜下来了，太猛了！我第一次接野猪，真的，我是第一次接野猪。它往对面那个山上，它肯定住在那个山上。那要把中午打包的剩菜扔给那个野猪。每次这个生态都是喂流浪小野狗的，今天决定把它，应该怎么叫它们呢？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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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互相蹭的，他俩，他俩互相蹭痒痒的。哦，不是，是那有一个柱子，他俩都在蹭，我以为他俩互相蹭痒痒。你想想，虫子上全是虫子。嗯。不能离太近。我跟你去。吓跑了！你一扔东西，哎，那怎么跟动物世界描述的不一样呢？哎，跑了！他还是更怕咱们。满眼全是绿，除了绿草，蓝天白云。